棋友们好，我是老刘。今天我来继续为大家分享梅花密谱顺炮横车破直车四旧炮局。那本局就有一个精彩的亮点，红方进攻十分的犀利，杀伐十分的精妙，15步就拿下了对手。下面就来欣赏精彩对局。红方炮2平5，架起当头炮瞄准黑方的中路，黑炮8平5，因一顺炮，红马2进3，黑马8进7，红车1进1，黑车9平8，红车1平6，就抢占黑方的右翼那道线。黑4 6进5，补后中路，红车6进7，就压到黑方的下2线，准备来压马吃炮。黑马2进1。走到这里，红棋就有2种变化。我们在上个视频给大家讲解了红棋兵7进1的变化，现在我们来看红棋的第2种变化，马8进9跳边马。黑棋这里又有2种变化，一种车8进6，一种炮2平4的变化，我们也来逐一的看一下。如果黑车8进6压到红方的兵行线，红车9进1，黑车8平7就吃掉红方的3头兵，压住红马，红车9平4，平车就封锁黑方的将门，黑炮5平4就转换阵型，把红车关在里面。红车4进7压到黑方的下2线，不让黑棋补象。黑炮2进2寻活炮，红车4平3来吃黑马，黑象7进5就飞象保住黑马，红车3平4，黑炮2平4就来打红车。没想到这里红棋就开始进攻，走得十分精妙。棋友们在这里手机也可以暂停一下，看看如果你执红棋对黑方怎么发动攻击。大家可以把你的想法以滑弹幕的形式画出来，看看跟我讲的这个杀招一样吗？红棋这里攻杀十分的犀利，他就不逃这个车，炮8进5来打黑方的中象，黑前炮退3就打掉红车，红炮8平5打掉黑象一将，黑棋4 5退6，红棋弃这个车就走得十分精妙，这里不吃他的炮。棋友们看看你会怎么走这步棋？很多棋友都不会想到的一步棋。红棋既然弃这个车，他就有连续的手段，他也计算的十分精准。车是退1，憋住黑方的马腿，这步什么目的呢？准备炮5进4打黑卒，绞杀黑将。棋友们，这步退车有人计算到没有？是不是十分的精妙？这样一走，黑棋就徒自认负了。为什么呢？他现在就是起老将也不行，红方后炮进4打掉黑卒，就是个绝杀。棋友们可以计算一下，红方退这个车是第14步棋，第15步红方就打掉黑卒绞杀了。这样红棋15步就巧妙的弃车攻杀，拿下了黑方。恢复到这里，我们刚看了黑方车8进6的变化，现在我们来看黑棋的第2种变化，炮2平4把红车拦在里面，准备来亮这个车，红兵9进1，黑车1平2就来捉红炮，红棋拱这个边兵就是想高炮，红炮8进2就升到寻活，准备转换阵型来封锁黑车，黑车2进4就把车升到火眼，红车9进1，黑车8进6又来攻红棋的右翼，红炮5平8就来打黑车。这里黑棋又有2种变化，一种车2平3，一种车2平6的变化，我们也来逐一的看一下。如果黑车2平3，红后炮平7就来打黑车，黑车3平2，红炮8平7，平一步就来打黑方的闷攻，黑车2平3，红马9进8就朝上跳，黑将5平6赶紧出老将，因为红棋这里巧妇有踹这个卒踹死车的棋，他就先出老将，红车9平4就点零头一将，黑棋他现在老将不能进，一进红马8进9，这个车就掉了，他只有炮5平6转换阵型，红马8进9还是踹掉黑卒来踹黑车，黑车
3平4，红前炮进5，就打掉黑象一将，黑将6进1，红棋这里就走得十分精妙。前炮退2，这一步就巧妇里有杀招，因为红棋下一步进车砍掉黑棋的6路炮，就是个绝杀。黑炮4进1，就来打红方的边马。红后炮7平8，这里黑棋又有2种变化，一种车8退2形成霸王车，一种车4平2的变化，我们也来逐一的看一下。如果黑车8退2，红炮8进6，就到他的下2路线，黑棋他现在形成霸王车，他就强行的炮4平1打掉红马。没想到红棋这里就已经计算十分精准，连续的杀招，杀得十分精妙。棋友们现在看一看红棋怎么来杀这个棋。红车4进6，直接砍掉黑方的6路炮。黑棋他现在不能用4吃，只有将6进1。红车6退1，再一将，黑象7进5，就在中路隔开。红棋再起第2个车，车6平5，砍象一将，黑方的老将不能退，红方锁住了他的下2路线，他只有将6平5，红炮8退1，就形成一个重炮的绝杀。棋友们，这个弃双车的杀法你想到了没有？好，恢复到这里，我们刚看了黑方车8退2的变化，现在我们来看黑棋的第2种变化，车4平2来跟红方对捉。红车6退2吃掉黑炮，黑车2进3吃掉红炮，红炮7平3打掉黑马，这里还要来打黑方的1路马，黑马1退3就来踹红车，红马9进7别住黑方的马腿，黑车2平7吃掉红马。红棋这里就准备对黑方展开攻击，马7退5就踹掉黑方的中卒。黑棋他现在中路如果电马，这里炮3平5就直接打掉黑马，他就选择将6退1，红车6进2就来吃黑马，黑马3进2。红棋这里就走得十分精妙，车4进6砍掉黑方的4角炮。黑棋现在不敢4红车，为什么呢？如果4红车，红车6进1，黑方的老将起不来，红马锁住了他的2路线。黑将6平5就只有归位，红车4进1。红棋进这步车又是十分巧妙，巧妇的有炮3平5平顶冠的杀招。黑车8退4就跟住红炮，红炮3平7就准备到这里来闷攻。这里黑棋他守不住这边，他只有水车砍炮，红马5进7就踹掉黑车，黑车7退1吃掉红兵，红车就强行的4平5砍掉黑4，黑棋4进5吃掉红车，红车6平5再吃中4，这样车做中心，黑方的老将只有5平6，红马7退5，下一步5进3就是绝杀。黑棋如果想解的话，只有砍掉中兵一将，红棋补象，他这时候砍掉红马，红车5退2吃掉黑车，这样一走，黑棋也不行，因为他现在单马这个单象，他是守不住红方的攻势的。好，恢复到这里，我们刚看了黑方车2平3的变化，现在我们再来看黑棋的第2种变化，车2平6，红前炮平7就来打黑方的闷攻，黑车6平3还是拦住红炮，红马9进7，黑车8平7就吃掉红方的3路兵来吃红马，红象7进5，黑将5平6就出老将，红车9平4点零头一将。黑棋现在他不能进老将，如果进老将，红马踹掉边卒，这个车就只有砍炮了，他就选择炮5平6，红马8进9踹掉黑方的1路卒，就来踹黑车，黑车3平2，红炮7进5打掉黑象一将，黑将6进1，红炮7退2，退炮还是巧妇六用车砍炮叫杀的棋，而黑棋这里他又不敢退老将，如果退老将，红炮7平4直接打掉黑炮，这样他的阵势就被瓦解，他就选择炮6进4
交给黑车保护，红棋就不打他的黑马，走得十分精妙。车4平2，这步什么目的呢？准备车儿进7一将，黑方只有将6退1，因为不能上3楼，红方这里有个炮，他退的时候红炮7进2，就是个绝杀。黑棋也看到红棋的意图，他就没有吃红方的炮，车儿退4就守住底线，红棋也走得十分精妙。马角退8，强行的来打黑车，黑棋他现在不敢吃红马，车儿平3就让一步，红棋现在G3就要打黑方的死车，炮7平3，打掉黑马，黑棋这个车没有地方可逃，就投子认负了。好，各位棋友，这局棋就给棋友们讲解到这里。喜欢的棋友可以继续关注后面的精彩棋局。如果我讲的对你有所帮助的棋友，请多多的强烈推荐、关注、点赞并转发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